紧急时刻，台风凯米暴风圈触路带来强风豪雨，阵风达14级，海边浪高飙至6米。天灾当前，求主施恩，愿主赐平安于台湾。亲爱的天父，我们为台湾紧急祈求。凯米台风来袭，台风的威力让我们感到不安，恳请你伸出大能的手，减轻风暴的力量，保护台湾的家园。求你赐给台湾人民冷静和智慧，帮助他们在这艰难时刻做好防灾准备，让我们在你的平安中找到力量和希望。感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祈求，阿们。